你不是说的帅下天了也不喝吗？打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公。这个人呀，真的是死性不改。昨天喝酒喝的头疼，这不今天又约上了。哎，今天还喝不喝？今天说的天花乱坠，我也不喝了。我反正是不信，你们信不信？哎，这是谁的车？来，给他轮胎放气。哎，这么坏呢你？建哥，你的轮胎没事了？你干了好事儿，不是我，绝对不是我，真的假的？假的，假的，建哥，你这人怎么那么坏？你看把建哥给吓的。明明是你干的坏事，好不好？不是你干的吗？这是谁呀、啊？怎么这么巧啊？不累你，不累你。现在到饭店了，我今天说啥都不喝了，我也不喝。俩人真嘴硬。不喝就行了，不喝也得喝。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你干嘛呢，伟哥？真不喝，真不喝，喝都不喝，真不喝。那我就放这里吧。哎，建哥，你不是也不喝吗？不喝，牙疼。你看我说吧，他俩男人挤。哎，峰哥又开抢了，峰哥。现在上菜了，开始吃饭。我摸着你能喝，我有吧。你不是说的帅下天了也不喝吗？打嘴。来，你来准备，给你个中华鼎，谢谢。来来来，欣姐，谢谢谢谢，客气。多猫脸。来来，给你个桂鱼吃。喂，喂，真香。来，建哥，再给你点，他们全凑，咱吃。现在开始吃人了，这是说什么也不喝了。我抢了，好了，这次是真不怪我了，我真不想喝了。你还要不要点这个？不喝了，吃点水果。还有一口呢。嗯。杯子里还有一口呢。嗯。没有了。看你这个脸，和猴子屁股似的。你看这人又喝多了啊。没出息，这人喝多了，咱别给他玩，咱走吧，走走走走，今天就到这里吧，再见，拜拜。